儿子，别哭。我在长江已经回到母亲的怀抱，她比波涛温柔，轻轻洗去了我一世尘埃。儿子，请原谅，我没来得及和你道别，没来得及叮嘱你照顾好自己的孩子，多陪陪你的爱人。世界上最短的时间叫一瞬间，最长的时间叫永恒，两者间的距离只有一阵风雨那么短又那么长。当江水漫过我，漫过我白发苍苍的头颅时，我知道这趟远门原本就是为了欣赏风光。我欣慰山川大地里有我的躯体和灵魂。儿子，别哭。